去年台视新闻团队曾经独家率先揭开全台陷于缺药危机，如今是咳嗽药水又再度短缺。由于现在是呼吸道疾病的好发期，这也使得咳嗽药水的需求量大幅提高。有基层的药师指出，目前已经有多款的药品叫不到货了，厂商也没有明确表示到底和什么时候才可以补足。如果药师再不好买药，恐怕也会导致民众即便只是轻症，也得跑到诊所又或者是大医院去看诊。药师呼吁，食药署应该要提前超前部署，提前来介入，别等到连医院都叫不到货。这一罐罐药水都是药师仅有的库存，何时能补到货，厂商也没答案。现在正逢呼吸道疾病好发期，多款咳嗽药水却重演去年的缺货危机。有基层药师指出，常见的药品包含甘草止咳水、咳芬糖浆跟奇咳宁糖浆，通通叫不到货。本来可以就是说，买一些药水自行，就是说稍微缓解一下症状，可能等隔天看看状况再去看医生。现在变成就是说，一有症状必须就要跑诊所或医院，造成这个医院诊所的大塞车之外，也会造成家长的一个非常的不方便。药师进一步指出，目前其实也有多款国产的学名药出现短缺情形，在医学中心、区域医院跟地区医院仍有配药，但其实不少基层诊所跟药局已经没货可领。药师建议食药署应该超前部署，要是接下来连大医院也没货，就代级大条。譬如说基层的社区药局跟诊所都叫不到，我觉得就应该是要定义为缺药。如果是针对一些少用药的品项的话，其实对民众的生命的安全其实是岌岌可危的。调查、了解、协调之后，其实绝大多数都是有替代性药品，或者是其实并没有缺药的状况出来。到底哪款药有缺，又该如何加强通报机制？就盼中央基层共同协力，避免民众陷入无药可用的危机。这是陈立零星台北报道。